有网友在微博曝光了一组某卫视的现场节目录制画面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还真是够让网友大跌眼镜的。看似坐得满满当当的观众席上，坐着的并不是真人，而是些类似于卡通人物的观众，是节目组后期合成 P 上去的。照片已经曝光，在网上顿时激起千层浪，众网民纷纷留言，更有网友质疑道：难道那些现场投票也是这些观众投的吗？这年头真是撑死胆大的，饿死胆小的。小编闯荡江湖20多年，这种奇葩事件也是头一遭听说。以前说电视节目观众作假，好歹人家还是花钱雇的，这下倒好，拿着塑料板就直接赶上了。节操君，你在哪里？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